啊，他已经推出3张个人专辑了。什么？他有18度的海豚音，也来跟我们挑战吗？我们来听听他的声音。10个男人7个傻，8个呆9个坏，还有1个人人爱，姐妹们跳出来！呜，掌声欢迎叮当。 2007年出道的叮当，首张专辑就以18度海豚音受到瞩目，并有多首单曲称霸 KTV 点播排行榜。怎么可以？叮当唱片已经卖得这么好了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小叮当，你说句话，叮当都来了。我刚才在想说，谁敢在桃子面前唱桃子的歌啊？真的，叮当你好大胆，唱的比桃子还好。当然，没有问题的，他是实力派唱将哎。那你今天这个麻烦手下留情啊，叮当姐。我今天好紧张哦，真的吗？因为其实说真的，有时候在这样的舞台上，然后今天又那么多评审老师，真的会紧张，会紧张，会紧张。我们刚刚在后面，我们几个人都已经开始加油了，真的哦，还所以上来还是会有一点点这个，一定会被这个场地给吓到。有，但是依你的实力，我们那边都在踹雷蛋呐。对呀，而且我今天看到现场，你看都没有我的名字哎，今天大家都是他们的后援。可是刚刚听到叮当说，他们就把手上牌子丢掉，然后一直这样狂吼啊！哎，海豚音来一下好不好？好，来。啦啦啦啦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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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嘟嘟嘟。你看我刚刚就开始紧张，你不要抽签了，我帮你安排对手。哎，慧慈请到台上来，好不好？我们真的没有别人能强过你们就慧慈了。马上就来抽出你的对手啦！好紧张，叮当当，叮当叮当。好，先把拿出来，好。抽女生好不好？这个是男生，还是没办法抽了？要不要换？男生 OK 吗？你要男生吗？可以啊，可以。我觉得小男孩是该长大了。黄伟晋，请出列。啊！奏乐，噔噔噔噔噔。皇宫伟晋，哎，没有关系。我们看你还有什么法宝，好吧？因为在歌唱的段数上来说，他算是比较这个基础班的学生。是。那今天我也不要让我们看到大家看到这一台，怎么觉得有在看 Discovery 老鹰啄小鸡的感觉？不要那么狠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你今天因为其实今天我没有选择自己的歌哦，而是我要找翻唱别人的歌，所以你选的应该是很简单的一首歌吧？什么歌呢？我是一只小小鸟。我在为你而唱。今天带来什么歌呢，老大？庾澄庆的对峙。哇，他也不是，是不是？他也是有备而来。你听到他声音会不会怕？会啊，很好听。会很好听，你全力以赴。因为其实我想这边的评审都知道你的成长过程啊，所以呢，他们也会看你个人有没有进步。好，这也算是你运气很好啦啊，抽到一个上签。好，在这边马上就先欢迎叮当带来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欢迎他，谢谢。下段节目，叮当将展现超强实力，带来令全场沸腾的演出。黄伟晋将迎战高音女王叮当。叮当这次的演出是否能激发伟晋内在的歌唱潜力呢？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我栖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
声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谢谢，今天节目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啊，那个不算了啊，唱得非常好啊。是今天呢，这个非常感谢叮当那个校长来到我们这个幼稚园参观呐啊，那不好意思啊，就这样结束了，好不好啊？那大家再见啦，再见啦啊，再见啊，再见。哇你嘞，拿着大刀，吴思凯老师怎么样？你回来说几句话，怎么了？你真的想离席了是不是？金马奖暖，那我们两个人烧起来了。知道叮当能唱，但不知道他这么能唱。这我是觉得说，今天有要来拆台的感觉，他拿着关刀这样，过来，加油！王眼镜啊，有时候人生真的需要一点运气。那现在只能说你今天运气真的很好，好不好？好，能抽到这个签是一种福气。我刚刚看后面其他选手都在皱着眉头听他的高音这样，好，嘴巴都歪了，只有你没有变过。对，你真的吗？他的表情都没有变，非常好，有大将之风。对，有大将之风，好不好？很好。好，今天就是你的毕业典礼啊！好，唱带来这首歌对峙，掌声鼓励黄伟晋。